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米娅。今天是挑战水彩100幅第39幅，画的是崖上的波妞。这幅的线稿相对来说要复杂一些，我还是直接在水彩纸上画了。建议有条件的小伙伴还是，先在 A4 纸上去画，画完了之后再用拷贝台或者拷贝纸拷贝到水彩纸上，这样整个水彩纸是比较干净和整齐的。也不会因为那个自动铅笔或者是铅笔的划痕，造成一些水铺的不均匀沉淀的现象。铅笔画完线稿之后，用针管笔勾线。针管笔勾线的时候，也可以修正一下之前铅笔画的线稿。上色的时候，最先上的是画面中颜色最浅的地方。这里最先上的是肤色。肤色用的是淡黄色加一点点红色调出来的这种肤色的样子。画肤色的时候，可以在比如说手肘，还有耳朵尖，投影的地方，以及眼尾、脸蛋、脸颊，嘴唇这些地方，小鼻子画一些红色，这样会显得有灵气又比较可爱。波妞头发的颜色我用的是大红色加橘红色，调出了一个我很喜欢的肉桂色。接着画波妞的衣服，是一个大红色的平涂，涂的时候记住画出深浅颜色的变化。然后画中介的衣服，中介的衣服也是要涂一个平涂，在与衣服褶皱的地方画一些深色。接着来画中介的头发，下半部分是一个浅灰色，上半部分是一个偏黑的深棕色。别忘了在下半部分加一些深浅不一、大小不一的小点点，增加一些画面的细节。最后还是涂一个蓝色的天空，用的直接是蔚蓝色平涂的方法。画的过程中可以用白纸擦出云朵的形状，然后再可以用蓝色的笔去刻画一些细节。这样就画好啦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点赞关注我哦，谢谢大家。